好，持续带你来关注海葵台风的最新动向哦。它是在昨天的3点40分已经登陆了台东东河，而且呢，它移动的速度比我们原先预期都还要快了许多。是在昨天的晚间8点钟，已经是从高雄的梓官来出海了。所以当然，陆上警戒的范围也有所调整。目前陆上警戒区还是在台中以南以及花莲、台东，另外也就是澎湖、金门也都是列在了陆上的警报范围，而现在呢，整个海葵台风已经是进入到了台湾海峡。今天开始呢，澎湖地区特别要留意了，有可能会吹起12级的阵风，因为它就是从澎湖的南方这边通过。预计呢，最快会是在礼拜2的时候，它就会登陆到了大陆福建一带。那我们就来看到海葵台风，以目前气象局整体的路径上来看，它进入到了整个台湾海峡的区域当中呢，因为这里缺乏了导引气流，所以呢，它会在这里移动的速度相对是会放慢一些的。预估呢，它是在礼拜1的时候还是持续在台湾海峡附近这边呢是缓慢的前进，所以呢，在礼拜1的这一天，它的外围环流还是会不断的把雨带扫进去整个中南部地区。而其实它今天从台东登陆之后，原本在下午的时候呢，中南部地区感受上面还没有这么的明显，不过呢，它过山之后，在晚间已经进入到了整个中南部地区呢，感受上面风雨就真的是非常的明显了。我们就来看到，目前气象局还是针对了花莲地区发布了超大豪雨特报，所以呢，意思代表说日累积雨量会超过了500毫米。那么呢，包含在宜兰的山区，还有台东以及屏东山区，都还是有发布了超大豪雨特报。所以呢，意思是说明天的降雨热区依旧是集中在了东半部地区，还有南部地区。我们就来看到呢，依旧是不能够掉以轻心。虽然说它已经出海了，目前呢它是在台湾海峡，但是它的外围环流仍然是不断会把水汽给带上来，尤其再加上吹南风的关系，所以呢雨势依旧是非常的惊人。在周一一整天来说呢，整个东半部地区以及呢中南部地区，特别是在山区，雨势一整天来说都会蛮明显的，可能要到下半天的时候，随着整个海葵台风逐渐的远离，在周一的下半天，中南部的雨势才会稍微的减缓，不过还是有可能会出现这种局部大雨甚至豪雨的等级。那我们就来看到呢，整个海葵台风到底影响的时间点会落在什么时候？我们就来看到礼拜天还有礼拜1将会是它影响最剧烈的时候。那么到礼拜2，随着它继续的远离，虽然说中南部还是会带来一些雨势，但是相较于礼拜天还有礼拜1来说，雨势就会明显的趋缓。接着到了下周3到周5的这一段期间呢，全台湾还是笼罩在低压的环境当中，但是已经没有受到台风侵袭的影响了。虽然说各地还是有偶阵雨，但是降雨已经明显的趋缓。不过还是要特别留意了，现在海葵台风依旧是影响着整个中南部的地区，除了雨以外，风也是要特别留意。在今天晚间呢，在云林以南已经吹起7到9级的阵风，而预估呢，在礼拜1的一整天来说，有可能会来到10到11级的阵风。东半部地区也是依旧阵风不容忽视哦，有可能也会吹起10到11级，而甚至在澎湖，明天也有可能会来到12级的阵风。所以呢，依旧是不能够掉以轻心，海葵台风持续影响台湾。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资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